你坏我好事儿，你我坐下来。不是，是丹丹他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什么同学什么的。不是，我不管你同学、霸学看上了，那看没看上你还不知道吗？真的啊，姐夫呢？一会儿给你拿点钱，你带人出去。他给我打电话说，那意思好像是他同学不让他回宿舍，完跟外边一直拎远还是？我要回宿舍，那就带到家里来呀。不是，他不是没朋友吗？农村来的，同学还不让他回宿舍。咱们是同事关系，对吧？咱出去公司关怀，你带人开个房啥的，你不能带家里。说啥话？不是，他主要是来正好在我们楼下，我寻思外边淋着雨，感冒了呗，上楼换身衣服，吹干头发就完事儿了。那你觉得你给人带家来对吗？对吗？他对吗？我觉得说的对。那人家来都来了，那还淋雨的小姑娘，就是在我心上。对呀，我总不能带人开房去的。你听不懂话是吧？啥呀？嗯。我看看他还咋样了。我姐同意了，反正这是我姐姐。那再住吧。那我咋睡觉啊？耽误你睡觉了。有点疼。那我就吃呗。那我能咋整啊？什么叫就不吃啊？也没有大的，我看咋没有呢？没有，你还没找呢。确实没有，你还没找呢。找不找？我不找了。哎，不找了。怎么找？我不找。再找一找，找一找。